想把空调挂身上的，可以试试它。瑞舞挂脖空调搭配导冷氧化铝，降温嘎嘎快，即使炎热的中午也能全身降温，冰冰凉凉，真的像是在脖子上挂了个空调。买回来了，它号称是一台挂脖空调，外观看起来是挺有科技感。旁边这儿是一块触摸屏。除了制冷，它还可以制热，其他还有一些和运动相关，步数、心率之类的。来吧，戴上试试。特别凉，就像是碰到了冰块上一样。上边、侧边，包括下边都有出风口，感觉从头到后背都有风，而且是小凉风。来试一下常温到我设定的25度需要多长时间？差不多，居然还不到1分钟，和普通风扇那就更不用比了。换它是真的制冷，根本不在一个级别。戴上之后还是用手机设置更方便。感觉这东西就是有点贵，但追求品质的可以入，能给你全新的降温体验。